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又到了换季的季节啦，这个时候总容易咳嗽、感冒、痰又多，但是总是好不利索的。无论是吃西药还是喝中药，总是感觉喉咙里面有痰，咳嗽不止。其实想要治好咳嗽，方法特别的简单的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神奇的治疗咳嗽、痰多、喉咙不舒服的代茶饮。做法是比较简单的，但是效果立竿见影，喝上一次，咳嗽立马就有好转了，而且喉咙比较舒服，不痒、不干、不哑。萝卜富含多种维生素、微量元素、膳食纤维，具有促进消化、美容抗衰老、利尿通便、润肺止咳的作用。白萝卜含有芥子油、多种膳食纤维、淀粉酶等成分，有一定的增强食欲、加快肠胃蠕动、促进消化、帮助下气消水的作用，非常的适合腹胀、腹闷、食欲不振、消化不良的人食用的。白萝卜富含维生素 C 多种维生素，有抗氧化、预防黑色素沉积，帮助阻止色斑形成，从而有很好的美容养颜、抗衰淡斑，使皮肤细腻有光泽的功效。白萝卜有润肺止咳、化痰消带、生津祛痰的效果，可用于改善肺热上火导致的咳嗽不止、咳痰不利、咽喉肿痛等等，并且白萝卜辛凉、味甘，其中所含的维生素、微量元素锌含量比较丰富，能够有效的提高身体的抵抗能力，止咳化痰、理气的功效，可以缓解包括感冒在内的多种疾病。枸杞本身性味甘平，中医认为它具有防癌、益精、明目以及养血的功效，可以增强人体的免疫力。对于现代的人来说，用枸杞可以治疗抗衰老，而且预防疾病。枸杞可以保肝、降血糖、软化血管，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、甘油三酯的水平，对于脂肪肝、糖尿病的患者有很好的帮助。枸杞对癌细胞的生长还有扩散有明显的抑制作用。枸杞擅长的是明目，所以俗称是明眼子。历代医家治疗肝血不足、肾阴亏虚引起的视物昏花和夜盲症，经常使用枸杞，能够很好的活血化瘀，预防癌症的。枸杞为扶正固本、生津补髓、滋阳补肾、益气安神、强身健体、延缓衰老的作用，可以有效的增强各种腑脏功能，能改善大脑功能，还有对抗自由基的功能，具有明显的延缓衰老的作用的。而且枸杞能够显著的增加肌糖原。梨是一种常见的水果，味道比较香郁，特别的好闻，果肉汁水多，香脆又甜又可口，有特别丰富的营养价值。梨具有解渴、清肺止咳的作用，梨中含有大量的水分，能够改善口渴的。梨中含有糖分，一定程度上还能够补充能量，解除疲劳。吃梨可以祛痰又止咳，对咽喉有养护的作用，对于肺热、肺燥所致的咳嗽、口干都有很好的缓解效果。我们吃梨的时候，果皮不需要去除的。很多朋友们都去除果皮，其实这是一个错误的决定。苹果皮有很高的营养价值，梨皮可以起到清肺热的功效，能够有助于降低体内的虚火，缓解上火导致的喉咙干痛、头晕头痛的症状，能够降火又生津。日常食用梨子的时候，我们带着皮一起食用的，这样可以得到更加的养生效果。梨入两肺，有生津入肺、清热化痰的作用。吃梨子可以治疗口干、口渴、便秘的症状，
我们把梨煮熟之后吃一吃，可以预防风湿病的关节炎。梨的水分比较充分，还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能够美白皮肤。丰富的吃水和润肤特性，能驱赶干燥，可以促进便秘的，使面色红润。梨中含有比较丰富的果糖，容易被人体吸收，可提供能量，使人精力充沛。红枣味甘，性温，归脾、胃经，富含维生素、氨基酸、糖类、矿物质、有机酸等营养物质，能够补气养血、健脾益胃、养肝补脑、美容养颜。红枣性温，具有特别好的补中作用。我们把红枣搭配白萝卜一起食用，能够增进食欲，缓解胃胀、恶心、呕吐的症状。红枣中所含的蛋白质、糖类可促进肝脏合成的蛋白，降低骨转氨酶。经常喝红枣粥，能够养肝护肝。红枣粥所含的糖类、蛋白质、脂肪、有机酸，还能够为脑细胞补充营养，有健脑益智的作用。而且维生素 C 还能够抑制黑色素细胞的合成，能够美白幼淡斑的。经常吃红枣还可以美容驻颜。枣核一定不要使用的，枣核比较燥热，一定要去除干净。盖上盖子焖煮20分钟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请您发达的小手帮我点赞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每一个支持和点赞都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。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我们在咳嗽的时候、失眠的时候、痰多的时候，可以喝上一杯梨水，因为梨水在体内可以转化为大量的血清素，此物质进入到大脑，可使大脑的皮层抑制入睡。梨具有清热降火生津的功效，金用食材混合到一起煮一煮，喝一喝，有助于缓解咳嗽，能够起到清热化痰的作用。如果你总是痰多又咳嗽，老是好不利索，可以试试这道食疗方，效果特别的棒的。好了，家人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请你帮我点赞、关注、订阅我的频道，欢迎下方留言加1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养生知识与你分享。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我是小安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